大家好，今天这盘棋是1990年第三届富士通杯决赛当中的一盘棋，对阵的双方是中国的聂卫平和日本的林海峰。这盘棋林海峰执黑先行，白棋是聂卫平，双方开局都是星小目。当白棋高挂的时候，黑棋呢选择了外靠的下法，白棋普通可以扳上去。实战呢，聂卫平选择了脱角，这是一种啊重视实地的下法。黑棋顶住，白棋的一挡，黑棋呢往上稳健的一长。当然，这里黑棋也可以打吃，白棋粘住，黑棋呢连接，白棋再一飞，这也是一种啊普通的下法。实战，黑棋往上一长，白棋呢虎住断点，紧跟着黑棋呢就从这里靠了上去，就是要封锁角上的白棋。白棋二路搬，普通黑棋这里直接退一个。那么实战呢，林海峰选择了打吃。一般的情况下，黑棋是不肯打吃这一下，黑棋呢直接退，白棋二路爬，黑棋呢再长，将来黑棋能够拐到的话，那么白棋在这个角上还给黑棋留下一个点的一些味道。实战黑棋呢选择直接打吃，白棋粘住，然后呢黑棋再退回去，白棋二路爬，黑棋呢一退，双方啊在右下角定型以后，白棋呢抢得了小尖的这个好点，白棋啊自然非常满意。那么黑棋呢有一个困惑的地方，就是黑棋在下边需要拆边，具体拆在什么位置引起了很大的争议。实战呢，林海峰选择是这个小飞，大猪英雄呢选择是这个大飞，还有的棋手呢选择直接拆三。那么不管黑棋在这一带拆在什么位置，都与黑棋这个断点啊有关系。黑棋如果拆边的话，白棋这里有一个断，黑棋也只有从这个方向打吃，白棋往下立，黑棋呢长一个。那么在这一带定型的方式，白棋是要小尖，黑棋打吃，白棋粘住，黑棋呢扳住白棋，白棋吃住黑棋，角上白棋的时空非常大。那么在这一带呢，黑棋下面这条边还不完整，这里有夹，这里有断。那么这个子和黑棋这道外势呢间隔非常近。如果选择大猪英雄这个大飞呢，将来白棋这个跳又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点。黑棋呢如果补一手的话，那么白棋会从容的上面拆边。所以说实战呢，林海峰最终呢选择的是这个小飞。那么黑棋这个小飞也是引诱实战的白棋从这里逼入，黑棋呢然后再加工。因为这一带黑棋非常的厚实，所以说呢，白棋就从上面压了一个，让黑棋在这一带再重复一点。白棋跳出去，黑棋先小尖，白棋一顶，顺势整形，黑棋呢再一黑。下招棋，白棋从上面先压了一个，黑棋一退，白棋呢再飞出去。双方啊在这一带的棋形啊都非常漂亮。下招棋，黑棋二路一飞，这也是双方根据的一个要点。白棋呢还需要拆边，双方在下面定型以后，黑棋挂角，白棋单挂，黑棋呢拆回去，白棋二路先爬了一个，当然这个头黑棋不能让白棋搬起来，于是呢跟着退了一个，紧跟着白棋点角，黑棋挡住，白棋一爬，黑棋呢飞了一个，白棋一拖。当白棋拖的时候，黑棋呢在右上角脱先，选择了从这里镇住白棋。这一招棋看上去非常有气魄，进攻这些白棋的同时发展黑棋上方这个模样。但是呢，这一招棋是后来啊林海峰非常后悔的一招棋。他认为这个时候黑棋后势的下法是要从这里跳起来，加强了黑棋上方这个空间。实战，黑棋从这里镇住白棋，聂卫平呢对待黑棋这个镇置之不理，非常从容的先在右上角啊先定型，
然后呢白棋再一顶，黑棋挡住，白棋呢打吃一下，黑棋再安住，紧跟着白棋抢到了大飞的这个双方啊形势要点。那么当白棋走到大飞的时候，白棋啊就取得了布局的一个成功。当然这个时候黑棋也不肯在这里再补棋，被白棋再这样飞下去的话，全盘黑棋失控不太乐观。于是呢黑棋从这里靠了一步，在这一带呢寻找一些战斗的头绪，同时呢压缩白棋左边这个模样。那么黑棋这个靠也暗含着要威胁下方啊这些白棋的意图。实际上呢白棋退了一个，这时候白棋也可以从上面搬过来。黑棋呢如果反搬，白棋呢就粘住。那么在上面毕竟黑棋还牵着一手棋，那么黑棋呢如果补棋的话，白棋就在这一带打吃黑棋，全盘了白棋还是非常的厚实。实战白棋退了一个，黑棋呢一跳。那么这个时候聂伟平认为黑棋在这一带交换了两招棋以后，白棋从这一带的出头受到了限制，所以说呢实战聂伟平飞了一个，补强下方这几个白棋。但是呢这一招棋是一波问题手，也遭到了电脑 AI 的批评。这个时候白棋最好的下法是要小尖，先破坏黑棋上方这个时空。黑棋如果进角的话，白棋就挡住，黑棋搬，白棋搬住，黑棋呢连接。那么白棋呢把这个角让给黑棋，然后呢白棋抢得这个托，压缩黑棋这一带的时空。当黑棋搬的时候，白棋退回来。那么白棋在上方的这个结构非常的不错。那么我们再看下面这些白棋，如果黑棋在这一带强攻白棋的话，那么白棋可以先从上面压住，黑棋退回去，白棋再一冲，黑棋呢挡住，白棋呢再压一个，黑棋一退，白棋呢从这里一跳。那么黑棋粘住的时候，白棋再一虎，下方啊白棋这个棋形啊还是非常的生动，这里可以出头，这一带可以出头，下面呢还有眼位，所以说这些白棋生命没有什么危险，这也是白棋非常简明优势的一个局面。那么实战聂伟平的选择在这里补了一手棋有点缓，被黑棋呢先在脚上动手，白棋扳住，黑棋往上一虎，那么下招棋呢白棋从这里虎住，那么这个时候电脑 AI 推荐白棋是应该打吃，黑棋如果粘住的话，那么白棋再连接，如果黑棋反打，白棋就提掉，黑棋打吃，白棋粘住，那么黑棋呢大致要保护这个断点，白棋呢再打吃。那么走成这个变化，外围的黑棋还有很多的缺点，那么脚上呢白棋非常的厚实，这也是白棋不错的一个局面。那么实战白棋选择了这个虎，黑棋先打吃，白棋粘住，这个时候呢黑棋不肯从这个方向打下去，白棋呢往下一长，黑棋呢还要虎一个，白棋先打吃，黑棋粘住，白棋呢再往脚上一拐，黑棋大致还要飞出去，那么紧接着白棋就紧住黑棋的棋，如果黑棋二路搬的话，白棋就退，自然而然的白棋就进入到黑棋上方这个时空当中，那么这个局面啊白棋充分可战。所以说实战呢黑棋选择了二路打吃，白棋退回去，黑棋挡住，白棋呢拐吃黑棋，下一招棋黑棋又从这里补回来，那么黑棋上方啊全部都实地化。那么下招棋呢白棋开始进攻这两个黑棋，先挖了一个，黑棋打吃，白棋粘住，紧跟着呢黑棋一虎，下招棋白棋呢从这里跳了出去，就是要破坏黑棋上方这个模样。但是呢这一招棋也是聂伟平啊后来后悔的一招棋，他认为在走这一招棋之前应该是先刺一个，问一问黑棋的应手，如果黑棋粘住的话，白棋二路一飞保证上下的联络，白棋左边的时空啊还是非常的大，如果黑棋从上面压住的话，那么白棋再跳回去，毕竟啊这里留下一个断点。实战聂伟平选择从这里跳了上去，
那么黑棋往下一挡，当黑棋挡下去的时候，这时候白棋就感觉到了实控上一个吃紧，白棋先刺了一个，黑棋呢先粘住，紧跟着白棋呢为了保持实控的平衡，从脚上往拖了一个，黑棋一顶，白棋挡住。那么下招棋呢，黑棋先大飞一个，白棋一顶，黑棋一压，白棋一退。那么下一招棋，黑棋大飞起来。那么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点，扩张上方黑棋这个模样，同时呢威胁上下两块白棋。那么走到这里以后，白棋已经处在一个落后的局面。那么叶伟平呢先靠了一个，先安定上方的白棋，黑棋扳住，白棋的反扳，黑棋退一个，白棋呢退回去。那么上面的白棋获得安定以后，那么黑棋呢先在脚上一扳，白棋扳住，黑棋呢就开始冲击下方白棋这个棋形。白棋先顶了一个，护住这一带的眼位，黑棋往上一顶，白棋一退，黑棋呢再从这一压，白棋团住，黑棋呢还要破坏白棋下方这个眼位。白棋打吃，黑棋反打。那么白棋呢现在提劫没有什么用处，于是呢白棋从二路搬了一个，下一步呢再开劫，但是呢这个时候黑棋先提掉这个白棋，白棋从这里侯了一个，下招棋呢黑棋从下面搬住，压缩白棋下方的眼位，白棋呢从这里飞了一个，要封锁这两个黑棋。这个时候黑棋如果往外逃的话，那么白棋就冲，黑棋再拐，白棋再冲，黑棋呢这个地方连回去，紧接着呢白棋这里有一个扳的下法，黑棋扳住，白棋一连扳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发现黑棋这里不能断，断的话白棋一接，这里有吃，这里有断。所以说实战的黑棋没有先逃这两个子，而是呢非常厚实的粘住这个子，那么粘住这个子以后，下一步黑棋就要出动这两个子，白棋呢吃住这两个黑棋，黑棋在脚上先扳了一个，白棋一立，紧接着呢黑棋从这里断了一个。那么黑棋这个断也是非常巧妙的一招棋，就是要封锁白棋，白棋打吃，黑棋反打，白棋提掉，黑棋呢打吃，那么这一带黑棋变得非常的厚实。下招棋白棋这里一点冲击一下黑棋这一带的缺陷，黑棋呢先往上冲了一个，白棋一退，黑棋粘住断点，白棋再冲，黑棋呢扳住，下招棋呢白棋一飞，一个是加强这一带的眼位，同时呢瞄着这个断点。那么下招棋呢黑棋从这里飞了一个，也是要扩张了黑棋上方这个模样，同时呢瞄着这里加下去，白棋呢一飞，从这一带浅削黑棋，那么黑棋一加，白棋粘住，紧跟着下一招棋林海峰啊走得非常的绝妙，从这里靠了一个，那么这一招棋啊直接就击中了白棋这一带棋形的要害，白棋呢从这挡住，黑棋断掉白棋，下一步呢就要从这一带挤断白棋，白棋呢还要从这里先补住，紧跟着呢黑棋小尖，那么小尖一是瞄着这里的冲断，一是呢把这个子救回去吃住这两个白棋。实战白棋先从这里并了一个，黑棋尖顶，白棋呢先二路一扳，黑棋呢跳下去，那么下招棋呢白棋从这里挖了一个，黑棋打吃，白棋一长，黑棋呢先团了一个，白棋粘住，黑棋呢再破掉白棋下方的眼位，紧跟着白棋也只有先从这里虎一个，保证了这些白棋的活棋，但是呢遭到了黑棋从这里搬了上去，白棋一退，黑棋呢再一小尖，那么黑棋上方啊全部都转化成实控以后，这盘棋呢实际上白棋已经大势已去。虽然双方还进行了一些小官子，但是呢最终呢聂伟平中盘认负。好，这盘精彩的对决我们就欣赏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